这是我第999次招惹我的青梅竹马顾婉晴，但我怎么也想不到，就因为这次玩笑，我竟然要逃离这座城市整整2年。直到我从楼梯上摔下去，脑子里多出一段不属于我的记忆时，我才明白，我竟生活在一本小说里，而我就是那个处处跟男主角作对，最后被搞得家破人亡、跳楼自杀的恶毒男配。至于顾婉晴，她就是那个会亲手把我全家送上绝路的女主角。我当晚就让我爸取消了婚约，随便编了个为爱远走他乡的狗血借口。我躲了他整整2年，以为这样就能逃掉那该死的命运。结果2年后，他还是找到了我。他捏着我的下巴，把一杯加了料的酒灌进我嘴里，声音温柔的让我头皮发麻。林月，总算抓到你了。故事要从我摔下楼梯那天说起。林月，我听说你最近跟隔壁班的小学妹走得挺近啊。顾婉晴的声音从我背后悠悠传来，那话里的醋味儿，估计连她自己都没闻出来。我当时正懒洋洋的往下走，听到这话，脚下一顿，回头靠在栏杆上，冲她挑了挑眉。哟，这你都知道，你是不是暗恋我啊？不然怎么这么关心我的私生活？她那张白净的小脸，唰一下就红了，跟被人踩了尾巴的猫似的，瞬间炸毛。你胡说八道什么？我怎么可能喜欢你这种就知道欺负我的人？癞蛤蟆想吃天鹅肉，我故意是的笑了一声，还不要脸的往他跟前凑了凑，压低声音，用只有我们俩能听见的音量说：天鹅肉是吃不到了，不过小学妹的味道呢，我可能很快就能尝到了。看着他瞬间瞪大的眼睛，我心里那股恶作剧得逞的爽感又上来了，继续火上浇油。他说明天就跟我表白，看来我这就要抱得美人归了。顾婉晴果然被我气到了，伸出手就来推我的胸口。你不知道她有男朋友吗？你这是小三，是破坏别人感情的混蛋。我顺着她的力道，特夸张的往后退了2步，一边装作站不稳，一边嘴里继续犯贱。我当然知道啊，我这人有3不原则：不主动、不拒绝、不负责。送上门的干嘛不要？林月，你这个烂人！顾婉晴听完，眼睛都气红了。她猛地一推，这次是真用了力。我本来就站在楼梯边上，假装摇摇晃晃，被她这么一搞，身体彻底失去平衡。我靠！我嘴里就来得及喊出这么一声，整个人就不受控制的往后倒，后脑勺结结实实的磕在了台阶尖角上，天旋地转，眼前一黑，我就什么都不知道了。意识彻底消失前，我最后听到的是顾婉晴带着哭腔的尖叫，然后我做了一个很长很长的梦，梦里时间倒流，一幕幕熟悉的画面跟放电影似的。我和顾婉晴确实是穿一条裤子长大的，只不过我从小就热衷于欺负她。画面里我抢走她的奶瓶，咕咚咕咚几口喝光，还顺手在她肉嘟嘟的脸上拍了一下，她当场就嚎啕大哭，跑去跟我爸妈告状。结果就是我被我爸妈一顿胖揍，我心里不服气，回头趁大人不注意，又把她给欺负哭了。上了小学，我偷她的练习册抄答案，抄完就撕了扔垃圾桶，害她被老师当着全班的面罚站。她坐我前面，我就天天揪她马尾辫，还把辫子绑她椅子上，就爱看她站起来时被头发扯得龇牙咧嘴的样子。当然她也不是好惹的，抓起课本就能追着我满教室跑，我仗着腿长总能躲过去，实在被她打疼了，我就往男厕所里钻，在里面笑话她是个胆小鬼。可有几次她真被气红了眼，直接就冲了进来，一把薅住我耳朵，给我拖出去一顿好打。初中我帮她赶走了堵她的小混混，自己被打得鼻青脸肿，她一边给我擦药一边笑我，笑了我好久。从那以后我好像就不再动手了，只在嘴上逗她，就喜欢看她被我气得跳脚又拿我没办法的样子。她急了就抓着我的手张嘴就咬，留下一个深深的牙印，我疼得直拍她脑袋。你属狗的，松口。高中她让我帮她带卫生巾，结果全班都知道了，这事他们笑了我整整1个学期。这些都是我自己的记忆，清晰的跟昨天发生的一样。可梦还没完，突然无数陌生的不属于我的记忆像潮水一样涌进了我的脑子，那是一个小说的世界，那段记忆比现实还真实。顾婉晴是这本书的女主角，美丽善良又坚韧，要跟我表白的那个学妹苏瑶，她的男朋友季阳才是这本书的原定男主角。那我呢？我是那个从小欺负女主，长大后跟男主抢女人，最后被男女主联手搞得家破人亡，在绝望中跳楼自杀的垫脚石反派林月。不，我猛地从病床上弹起来，大口喘着粗气，满头冷汗，刺鼻的消毒水味，雪白的床单，手背上的输液针都在告诉我没死，我只是摔了一跤，然后遇见了我那该死的未来。林月，你醒了。一个温柔又担心的声音在旁边响起，我脖子僵硬的转过去，看见了床边的顾婉晴，她眼睛红红的，显然哭过，脸上全是自责。20年来，这张脸我看了无数遍，可现在在我眼里，她不再是我的青梅竹马，她是女主角，是那个会害得我家破人亡，逼得我走上天台的根源。一股寒气从脚底板直冲天灵盖，求生的本能瞬间压倒了一切，我脑子里只剩一个念头：逃，立刻，马上。我没搭理顾婉晴的关心，也无视了医生在观察1天的建议，强行办了出院。脑子里那段家破人亡的未来，就像一把刀悬在我脖子上，在他身边多待1秒，我就多1分危险。我记得清清楚楚，剧情里学妹苏瑶就是今天下午在学校小树林跟我表白，我必须去，但不是去接受，是去亲手掐灭这该死的导火索。我到小树林的时候，苏瑶果然已经在那儿等着了，她穿着一身白裙子，手里捏着个粉色信封，脸颊红扑扑的，看见我眼睛都亮了。林月，苏瑶，我没等她开口，直接打断，脸上挂着这辈子从没有过的郑重。我知道你是个好女孩，但我不能回应你的感情。你男朋友季阳，他很爱你，你们可能只是有点小矛盾，我不应该成为你们的阻碍，我只是你生命里的一个过客，他才是能陪你一辈子的人。回去吧，好好跟他聊聊。我这番情真意切的屁话，显然把苏瑶给说懵了，她呆呆的看着我，半天没反应。我没给她思考的时间，转身就走，1秒都不想多待。就在我转身的瞬间，我眼角余光瞥见不远处一棵大树后面站着一个人影，是季阳，这个故事本来的男主角。他当时攥着拳头，脸色难看，那架势像是随
随时要冲上来揍我。可当他听完我那番话，看清了眼前的状况后，他脸上的愤怒瞬间凝固，变成了愕然，然后是不解，到最后他看我的眼神里居然带上了一丝赞许，那眼神不再是情敌见面分外眼红，倒像是在看一个懂事的兄弟。我心里暗暗松了口气，成了，只要男主角不把我当敌人，我活命的几率就高了1成。这是我逆天改命的第一步。从那天起，我开始了我的远离顾婉晴计划。他发微信我不回，他打电话我挂断。在学校里，只要远远看见他的影子，我立刻掉头就走，宁愿绕远路回宿舍，也绝不跟他打照面。我这360度的大转变，顾婉晴很快就察觉到了。一开始他只是发信息问我是不是还在为摔下楼梯的事生他的气，我全当没看见。后来他开始在我上课的教室外堵我，在食堂堵我，在我回宿舍的路上堵我。林月，你到底在躲什么？他死死抓住我的胳膊，眼眶泛红，声音里带着连他自己都没发觉的慌乱。我甩开他的手，心硬得像块石头，我不能心软，一旦心软，等着我的就是万丈深渊。没什么，就是烦了。我冷冷地看着他，烦了，我们一起长大，你现在说你烦了？他满脸不敢相信，声音都在抖。他的穷追不舍让我越来越害怕，我怕那该死的剧情惯性会硬生生把我拖回原路，看来必须下猛药了。又是一个僻静的角落，他再次拦住了我。林月，你必须给我个解释。他死死盯着我，对上他那双写满伤痛的眼睛，我脑子里闪过的却是自己从高楼坠落的画面。强烈的求生欲让我说出了最狠的话。顾婉晴，我一字一顿，每个字都像冰碴子。从今天起，我们别再联系了，就当从来不认识。这话像一把刀，精准地捅进了他心里。我不敢再看他，转身就走，脚步快得像在逃命。我没回头，所以也没看到我身后的顾婉晴就那么静静地站着。他看着我远去的背影，眼睛里所有的伤心、困惑一点点褪去，取而代之的是一种让人发毛的偏执和阴郁。他缓缓低下头，嘴角勾起一抹诡异的笑，用只有自己能听见的声音说：林月，你是我的，你逃不掉的。我意识到光躲是没用的，我必须快刀斩乱麻。我躲在宿舍，给我爸打了个电话，爸，我要解除婚约。电话那头沉默了10几秒，然后是我爸的咆哮：林月，你个混账东西说什么胡话？我很清醒，我深吸一口气，跟顾家的婚事必须取消，立刻给我个理由，我爱上别人了。我把编好的借口脱口而出，是隔壁班的一个学妹，我们说好要在一起，我要为了她离开这里，不然你就当没我这个儿子。这理由足够劲爆，也足够表明我的决心。我爸在电话那头气得直喘粗气，我都能想象到他吹胡子瞪眼的样子。我没给他骂我的机会，接着说：爸，这次是我们林家理亏，给顾家的补偿一定要给够，给到他们满意为止。另外您再答应我一件事，将来顾家要是有什么难处，只要我们能帮，一定得帮。我这番话似乎让他很意外，他大概没想到我这个混世魔王这时候还会考虑这些。电话那头的火气慢慢消了，变成一种无力感。你小子真是翅膀硬了，去吧，去旁边的江城，那里没熟人，省得我跟你妈看着心烦。挂了电话没多久，手机叮一声，一条银行入账信息，后面一长串的零。我没犹豫，立刻订了最早一班去江城的高铁，当晚就逃离了这座城市。坐在飞驰的列车上，看着窗外飞速倒退的景色，我长长的吐出一口气。江城的风闻着都他妈是自由的味儿，我总算从那个注定要死的剧本里逃出来了。之后我就过上了我梦寐以求的咸鱼生活。我在江边租了套顶层公寓，每天睡到自然醒，下午开着跑车去最贵的会所，晚上在酒吧里纸醉金迷。金钱和酒精麻痹了我的神经，让我几乎快忘了那个关于未来的噩梦。我一度以为我的人生已经彻底脱轨，正奔向一条康庄大道。但我不知道的是，在我逍遥快活的时候，顾家早就翻了天。很久以后我才知道，在我潇洒的这2年里，顾婉晴变得有多可怕。退婚的消息对她来说不亚于晴天霹雳。当她听说我是为了一个学妹才跟她退婚，甚至不惜离家出走时，她把自己关在房间里，整整3天3夜不吃不喝，就呆呆地坐在地上，手里攥着我们小时候的合照。照片里我把奶油抹在她脸上，她气得鼓着腮帮子，我笑得没心没肺。一开始她只是哭，眼泪一滴滴砸在照片上，后来眼泪流干了，她眼睛里的悲伤和痛苦慢慢变成了一种让人心惊的晦暗，爱和恨在她心里疯狂交织，最后酿成了一坛叫做战友的毒酒。她看着照片里的我，嘴角缓缓勾起一个诡异的弧度，轻声说：林月，你只能是我的，你以为你逃得掉吗？只要我把你抓回来，一切就都好了。她毕业后就接手了家族生意，手段狠辣，成了商场上人人畏惧的冰山美人。她拒绝了所有上门提亲的，身边干净的不像话。没人知道这个外人眼里的女强人，每晚都会把自己锁在房里，一遍遍地看着那张旧照片，眼里的思念早就熬成了刻骨的执念。命运的齿轮总在不经意间转动。那天她在自家商场视察，一身黑色职业装，气场强大。就在这时，一个熟悉的身影闯进了她的视线，是苏瑶，那个被我当成挡箭牌的学妹。顾婉晴的脚步瞬间停住，目光像鹰一样锁定了她。她下意识就想冲上去抓住这个女人，逼问我的下落。可她最终还是忍住了。她派人去查，很快就查到了一个让她快要发疯的真相：我跟苏瑶根本就没什么，为爱私奔，我们甚至都没怎么联系过。苏瑶早就和她的男友季阳和好了，两人如胶似漆，准备毕业就结婚。所以我说的都是谎话，那个私奔的借口不是为了别的女人，只是为了逃离她。这个真相比背叛更让她心如刀割。原来你不是不爱我了，你只是单纯的想躲开我。顾婉晴站在原地，眼睛里的愤怒渐渐褪去，取而代之的是一种近乎癫狂的执着。她看着远方，仿佛穿过千里，看到了在江城花天酒地的我，嘴角勾起一抹让人毛骨悚然的笑。林月，你逃不掉的。我对此一无所知。一张为我量身定做的大网已经悄然撒下。那时候的我正坐在江城最豪华的酒吧里，左拥右抱，享受着震耳欲聋的音乐。月哥，还是你活得潇洒。旁边的朋友举杯，我得意地晃着杯里的威士忌。那当然，人生得意须尽欢嘛。
摆脱了顾婉晴，逃离了那个要命的剧本。这2年简直不要太爽。就在这时，酒吧门口一阵骚动，一个女人走了进来，火红色的吊带短裙，身材火辣的让人喷鼻血，大波浪卷发，烈焰红唇，又野又性感。她一出现，全场的目光都被吸了过去，音乐都好像安静了1秒。我旁边的朋友吹了声口哨，我去，极品啊，月哥，这绝对是你的菜，确实是人间角色。我在江城混了2年，这种级别的也少见。我以为他会去舞池，或者被哪个富二代请过去喝酒，没想到他穿过人群，径直朝我这边走了过来。周围那些羡慕嫉妒的目光，让我的虚荣心得到了极大满足。他在我的卡座前站定，居高临下的看着我，眼神带着几分玩味。这儿有人吗？声音沙哑又性感，为你永远有空位。我拍了拍身边的空座，笑得一脸痞气。他大大方方的坐下，我顺手给他倒了杯酒，心想这又是一场手到擒来的艳遇。美女一个人，他没回答，端起酒杯凑到我耳边，温热的气息吹得我耳朵发痒。能陪我喝一杯吗？我心头一荡，立刻举杯跟他碰了一下，荣幸之至。我仰头就把一杯酒干了，姿态潇洒。他看着我，嘴角勾起一抹不易察觉的笑，也喝光了杯里的酒。我只当这是一场狩猎的开始，却不知道我才是那个早就被盯上的猎物。几杯酒下肚，帅哥再干一杯。我想都没想，端起杯子又是一饮而尽。可这杯酒刚下肚，我就感觉不对劲了，一股强烈的眩晕感直冲脑门，比任何一次喝醉都来得快。眼前的灯光开始旋转撕裂，朋友的笑声也变得遥远。头有点晕，我晃了晃脑袋，想让自己清醒点，但身体沉得像灌了铅，眼皮也控制不住的往下掉。我努力想看清眼前这个辣妹的脸，想问她是不是在酒里动了手脚。就在意识彻底模糊前，我看见她的脸在光影里不断变化，那张精致的浓妆好像在一点点剥落，那张美艳又陌生的脸，慢慢的和我记忆深处那张我逃了2年的脸重合在了一起。是顾婉晴，她脸上的笑容不再性感挑逗，而是一种病态的心满意足的微笑。我眼睁睁看着她俯下身，在我耳边用我这辈子都忘不了的声音，像做梦一样轻轻说：林月，我抓住你了。后脑勺是柔软的触感，鼻子里是高级香薰的味道。我费力的睁开眼，没有宿醉的头痛，只有一种四肢无力的虚脱感。映入眼帘的是陌生的天花板，华丽的水晶灯散发着柔光。我一个机灵坐起来，发现自己躺在一张大的离谱的床上。这是一间极其奢华的卧室，但每个角落都透着诡异。房间没有窗户，3面墙壁是黑色的，光洁如镜，能清晰照出我此刻苍白惊恐的脸。我跌跌撞撞地爬下床，伸手一摸，墙面冰凉，是玻璃。我把脸贴上去，想看清外面，可除了我自己的倒影，外面一片漆黑。这是单向玻璃，一个念头像闪电一样劈中我，让我浑身冰冷。我被囚禁了。至于绑架我的人是谁，我连猜都不用猜。就在这时，玻璃墙外一束光亮了起来，光晕下，一个我再熟悉不过的身影慢慢出现。顾婉晴，她穿着丝绸睡裙，端着一杯红酒，脸上挂着痴迷又满足的笑。她看我的眼神，就像在欣赏一件失而复得的宝贝，一寸寸地审视着我。从我惊恐的表情到我攥紧的拳头，我所有的迷茫、震惊、愤怒，在她眼里都成了赏心悦目的风景。顾婉晴，你这个疯子，放我出去！我冲上去，用拳头狠狠砸着玻璃墙，发出沉闷的咚咚声。可她只是微笑着，悠闲地晃着酒杯，好像在看一出精彩的默剧。我瞬间明白，这房间是隔音的，我所有的挣扎咆哮，在她看来都只是一场无声的滑稽戏。我必须想办法逃出去。我环顾四周，房间里除了一张床、一张桌子，空空如也。桌上摆着精致的饭菜，还冒着热气。一个念头在我心里冒了出来，我故意走到离她最远的角落坐下，背对着她，对那些饭菜视而不见。这是我唯一能做的无声反抗。绝食，我倒要看看你能把我怎么样。不知道过了多久，饥饿感一阵阵袭来，但我死扛着不动。房门开了，顾婉晴走了进来，换上了一身干练的职业套装，身后跟着2个女仆打扮的女人，身材高大，面无表情。她走到我面前，看着我倔强的背影，脸上非但没生气，反而露出一个让我毛骨悚然的心疼微笑。不吃饭怎么行？会饿坏身体的。她的声音温柔的能滴出水来。你不肯吃，那我喂你。我还没反应过来，那2个女仆就一左一右架住了我的胳膊，像林小鸡一样把我提起来，死死按在椅子上。我拼命挣扎，但她们力气大得吓人，我根本动不了。顾婉晴亲手端起一碗粥，舀了一勺，递到我嘴边，张嘴。我把头扭到一边，嘴唇抿成一条线。她也不恼，只是眼底的光暗了些。她用另一只手捏住我的下巴，力道大的我感觉骨头都要碎了。我被迫张开了嘴，但我还是不服，任由那勺粥灌进来，又从嘴角流出去，弄脏了衣服和她的手。真不乖。顾婉晴轻声说，放下了碗。我以为她要放弃了，心里刚升起一丝得意，下一秒她俯下身，捏着我下巴的手没有松开，另一只手扣住了我的后脑勺。她的脸靠得极近，我甚至能看清她睫毛的颤动。我脑中一片空白，温热的气息混着米粥的香气扑面而来，以一种不容反抗的姿态占据了我所有的感官。屈辱感让我浑身僵硬，我尝到的不仅仅是粥的味道，更是彻底的无法挣脱的掌控。她的气息拂过我的耳畔，声音轻柔的像一个魔咒，乖，这样才听话。这个吻，这碗粥，彻底击垮了我所有的心理防线。我意识到，任何反抗，在这个已经彻底黑化的女人面前，只会换来更亲密、更出格的对待。我放弃了挣扎，瘫软在椅子上。她满意的笑了，重新端起碗，一勺一勺的喂我。我像个没有灵魂的木，机械的张嘴吞咽，屈辱的眼泪混着粥，一起咽进了肚子里。那一个吻，彻底摧毁了我所有的尊严。我像个提线木偶，被她喂完了整碗粥。她似乎很满意我的顺从，脸上露出了微笑。那个房间太压抑了，对你身体不好。她擦了擦我的嘴角，语气温柔的像在对待珍宝。以后你就住我房间吧，有阳台，有卫生间，更自由。她拉着我走出了那个玻璃囚笼，进了她的卧室。这里确实宽敞得多，装修是暖色调，巨
巨大的落地窗外是个小阳台，阳光洒在地毯上，暖洋洋的。我心里升起一丝微弱的希望，也许他真的只是想把我留在身边。他松开手，我第一时间冲向阳台，拉开玻璃门，新鲜空气扑面而来。可我的心在下一秒就沉到了谷底。阳台外面被一层厚厚的像我手腕一样粗的白色防盗网整个封死了，焊得严严实实。别说是我，就算来只猩猩也别想掰开。我不死心，又冲进厕所，那个小小的通风窗同样被钢条焊死了。手机早就被收走，这个看起来温馨的卧室成了一个更精致的牢笼。所谓的自由，不过是笼子变大了而已。喜欢吗？顾婉晴从身后抱住我，下巴搁在我肩膀上，我身体一僵，没说话。第二天，他就叫人在房间里装了个小小的摄像头，正对着那张大床，这样我上班的时候就能随时看到你了。他笑盈盈的解释，语气天真又残忍。我跟你说话，你就不会无聊了。从那天起，我的囚禁生活进入了新阶段。起初，我把摄像头当空气，他通过手机跟我说话，我就背对着他，一声不吭。但长时间的幽静足以把一个正常人逼疯，房间里安静的可怕。时间久了，我竟然开始不受控制的期待他声音的响起，那成了我与这个世界唯一的连接。他总是在工作间隙跟我聊天，说的全是我们小时候的事。林月，你还记不记得，你以前总爱把我的头发绑在椅子上？摄像头里传来他带笑的声音，我没理他。我那时候就在想，你是不是故意的？就是想让我站起来的时候，头发被扯住，只能狼狈的回头看你。他的声音带着梦幻般的笃定，你就是想让我眼里只能看到你一个人，对不对？我心头一震，那明明只是个恶作剧，在他嘴里却成了一种霸道的示爱。还有你抢我的奶瓶，也是因为你想跟我用同一个东西，对不对？上面有你的味道，也有我的味道。这些病态的、扭曲的解读，像一根根针扎进我脑子里。我开始忍不住回想，当年的我真的只是单纯的顽劣吗？晚上他会准时回来，洗完澡，带着沐浴露的香气，钻进被窝，从身后紧紧地抱着我，像八爪鱼一样，生怕我睡着了会消失。最开始几天，我全身僵硬，整夜睡不着。他的体温，他的呼吸，都像烙铁一样烫着我。可渐渐的，我居然习惯了怀里那份温软，鼻尖那股馨香。在这样密不透风的拥抱里，我反而睡得越来越安稳。日子就这么过了1个多月，我开始觉得顾婉晴除了控制欲变态之外，好像也没那么可怕。她记得我不吃香菜，会给我买最新的游戏机，会在我做噩梦时笨拙地拍我的背。这天晚上，她又抱着我，均匀的呼吸就在耳边。我睁着眼看着窗帘缝透进来的月光，心里乱成一团。我在想，这一切是不是真的是我造成的？如果我从小不那么欺负她，如果我后来不突然逃走，她是不是就不会变成现在这样？我第一次对我那个逃离剧情的计划产生了怀疑。这种扭曲的安稳让我几乎忘了自己是个囚徒。直到那天晚上，顾婉晴下班回来，脸色很不对劲，没有了往常的笑意，异常严肃。她没换衣服，也没陪我吃饭，只是站在门口静静地看了我一会儿，然后叫来了她的保镖。2个高大的男人走了进来，面无表情地朝我逼近。我心里咯噔一下，不祥的预感笼罩了我。你们要干什么？话音未落，他们就一左一右抓住了我的胳膊，力气大的惊人，直接把我按倒在床上，然后拿出几条丝绸带子，熟练地绑住了我的手腕和脚踝，把我固定成一个大字。我心中警铃大作，恐惧像冰冷的潮水淹没了我。顾婉晴，你疯了，放开我！他缓缓走到床边，手里端着一碗黑乎乎的药汁，脸上带着一种决绝又痴迷的神情，声音轻柔的像在呢喃：林月，喝了它，我们就能永远在一起了。滚开！我奋力挣扎，手腕被勒得生疼。他视若无睹，捏住我的下巴，强行撬开我的嘴。我死死咬着牙，但另一个保镖上来帮忙，我根本无法抵抗。那碗苦涩的药汁被粗暴地灌了进来，大部分都滑进了我的喉咙。很快，一股陌生的燥热从身体深处升起，迅速席卷了我的四肢百骸。我的意识开始模糊，理智被一股原始的、无法抗拒的力量吞噬。最后的记忆里，是顾婉晴挥手让保镖退下，是她俯身时落在我脸上的阴影。那一夜，漫长的像一场没有尽头的梦。第二天醒来时，连日来的压抑一扫而空，取而代之的是一种陌生的疲惫。我睁开眼，身边是睡得正香、面色红润的顾婉晴，房间里安静的过分，空气中弥漫着一种复杂的气息，无声地提醒着我昨夜发生的一切。后怕铺天盖地，我跟这个世界的女主角发生了这种关系，我还能活吗？这时，她睫毛颤了颤，醒了过来，看到我惊恐的眼神，她非但没心虚，反而满足地笑了笑，凑过来亲了我一下。醒了，她坐起身，向我解释了昨晚的疯狂。原来，自从我退婚后，她父母就没放弃过给她找新的联姻对象。就在昨天，她父母下了最后通牒，已经帮她物色好了一个公子哥，逼她必须去见面。她跟父母大吵一架，摔门而出，最后决定用这种最极端的方式来断绝父母所有的念想，生米煮成熟饭。听到她也有自己的压力，被逼到这种地步，我心里最柔软的地方竟然被触动了一下，一丝恻隐之心冒了出来。我看着她，脑子里乱成一锅粥。是啊，事都发生了，她也已经是我的女人了，管他妈什么狗屁剧本，什么必死结局，兵来将挡，水来土掩，大不了一死。死之前能把这个世界的女主角拉下水，好像也不算亏。牡丹花下死，做鬼也风流。从那一夜起，我索性破罐子破摔了。反抗是羞辱，顺从好像还能过安生日子。既然打不过，那就加入。我决定换个活法，开始扮演一个好丈夫。我想看看，我顺着他还能把我怎么样？都说抓住一个女人的心，要先抓住她的胃。我决定从做饭开始。我上网搜了一堆菜谱，信心满满的钻进厨房，结果惊喜变成了惊吓。牛排煎得像块炭，西兰花炒得枯黄，唯一一碗番茄蛋汤，咸得能哭死人。我看着这桌黑暗料理，自己都没眼看，正准备毁尸灭迹，顾婉晴回来了。她看到我系着围裙，一脸心虚的站在桌边，又看了眼桌上那几盘鬼东西，先是愣了一下，随即眼睛里爆发出一种我从没见过的光彩。这是你做的？
他声音都在抖。我硬着头皮点头，我以为他会嘲笑我，或者直接让阿姨倒掉，可他没有。他小心翼翼地坐下，拿起筷子，夹起一块黑炭，毫不犹豫地放进嘴里。我紧张地盯着他，准备看他吐出来，但他只是用力地嚼着，咽了下去，然后抬起头，眼睛亮晶晶地看着我，脸上是抑制不住的喜悦。好吃。他又喝了一口那碗咸死人的汤，眉头都没皱一下，反而笑得更开心了。这是我这辈子吃过最好吃的东西。那一瞬间，我心里的某个角落好像被狠狠地撞了一下。我知道他在撒谎，这些东西根本难以下咽，可他脸上那种发自内心的纯粹的喜悦是装不出来的。在他的鼓励下，我的厨艺竟然突飞猛进，而顾婉晴也从一个冰山女总裁变成了一个每天准时回家，满眼期待等我投喂的小女人。她会像个小女孩一样拖着下巴看我忙碌，然后把每道菜都吃得干干净净。看着她满足的样子，我心里那点被囚禁的怨气不知不觉就散了。我的转变，她都看在眼里。有一天，她叫人拆了卧室的摄像头。又过了几天，她不再把我锁在卧室，允许我在整个别墅里活动。直到1个月后的一天早上，她出门前把一把钥匙放在我手里，想出去走走的话就出去吧，早点回来吃饭。我握着那把冰凉的钥匙，心里五味杂陈。我被允许外出了。最开始，我只是去附近超市买菜。那天回来，顾婉晴像往常一样抱我，可她鼻子在我脖子上嗅了嗅，动作突然停住了。她抬起头，原本带笑的眼睛瞬间结了冰。这个香水味不是我的。她的声音很轻，却透着危险。是哪个女人的？我心里咯噔一下，赶紧解释。超市收银员，离得近了点，不小心沾上的。她没说话，只是盯着我，眼神里的占有欲几乎要化为实质。那天晚上，房间里的空气都变得滚烫而危险。她用行动告诉我，我的身上只能有她的气息。那晚的风暴夹杂着怒火与占有。第二天醒来，我浑身都像是被烙上了她的专属印记，提醒着我那不容反抗的惩罚。第二天，我腰酸背痛的醒来，浑身像被拆了重组。我趴在床上，咬牙切齿的在心里骂她是个小醋坛子，可骂着骂着，嘴角却不受控制的翘了起来。这种被死死在乎着，被当成全世界唯一的感觉，竟然还挺不赖。这天，顾婉晴破天荒的没去公司，我刚把午饭端上桌，她就从楼上下来了，换了深米白色长裙，化了淡妆，看起来温柔又明亮。今天不去上班，我有点意外。她走到我身边，自然的帮我理了理衣领，嘴角带着神秘的笑。今天有更重要的事，带你去参加一场婚礼。婚礼谁的？去了你就知道了。一个你绝对想不到的人。我心里嘀咕，在这座城市，我哪还有什么朋友？婚礼在江边一家顶级酒店的草坪上，铺满了白玫瑰，奢华又浪漫。我跟着顾婉晴走进会场，一眼就看到了入口那张巨大的婚纱照。照片上，男女主笑得一脸幸福。看清他们脸的一瞬间，我整个人都僵住了，像被雷劈了一样。新郎是这个世界原本的男主角季阳，新娘是当初向我表白未遂，被我当成挡箭牌的学妹苏瑶。我脑子里嗡的一声，什么情况？原著男主和那个炮灰学妹结婚了。我下意识地看向身边的顾婉晴，她正饶有兴致地看着我的表情。现在知道我当初是怎么发现你撒谎的了吧？她轻声说，语气里带着一丝得意。我心里一沉，被绑架囚禁的记忆瞬间涌上来，后背发凉。我紧张地看着她，生怕她旧事重提。当初我看见他们俩手牵手逛街，她说着，伸手挽住我的胳膊，像在宣示主权。你那个为爱私奔的蹩脚借口也就不攻自破了。我干笑两声，不敢接话。说起来，他们还邀请你了。我一愣，我怎么没收到消息？顾婉晴从包里拿出我的手机，在我面前晃了晃，脸上是那种既霸道又带点小得意的俏皮表情。因为你的手机可一直都在我这儿呀。她笑得像只偷腥的猫。我看见邀请信息就顺手替你回了，本来想直接拒了，但转念一想，带你过来亲眼看看更有意思。我看着她，一时竟然说不出话。自己的命运被别人握在手里的滋味，本该是窒息的，可从她嘴里说出来，却偏偏带着一股病态的甜蜜。我的目光再次投向远处那对新人，又转头看了看挽着我的顾婉晴。我猛然发现，这个世界的剧情恐怕早就因为我从楼梯上滚下来那一下彻底脱轨了。原定的男女主跟别人跑了，而我这个注定要死的反派却和本来的女主角搞到了一起。一个荒唐的念头冒了出来，没准儿现在的季阳和苏瑶才是这个世界新的男女主角。那所谓的主角光环是不是也转移到他们身上了？如果是这样，那岂不是意味着我安全了？我和顾婉晴在一起，不会再触发什么必死结局了。这个念头让我的心总算稳稳地落了地，一股前所未有的轻松感传遍全身。顾婉晴好像看穿了我的心思，凑到我耳边戏谑道，感觉怎么样？你差一点就到嘴的学妹，现在成了别人的新娘，还是被你亲手送走的，算不算自己给自己戴了顶绿帽子？听着他这牛头人似的调侃，我心里最后那点紧张也没了。我也学着他的样子，凑到他耳边，故意用可惜的口吻说，那可真是亏大了，早知道这样，当初就该先尝尝味道，再送人也不迟。话音刚落，胸口就挨了2下不轻不重的捶打。顾婉晴假装生气地瞪了我一眼，脸颊泛红，娇嗔道，我看你敢。他握着小拳头，又在我胸口上勒了一下，你这辈子只能是我的，还想偷腥，门儿都没有，不然腿给你打折。那几下拳头轻飘飘的，倒更像是小猫在用肉垫挠人，全是撒娇的味道。季阳和苏瑶的婚礼像一个宣告，宣告着那个原本的世界已经崩塌，用一种我意想不到的方式重组了。不久之后，我和顾婉晴也举行了婚礼。那天，我站在礼台前，看着顾婉晴的父亲挽着她的手，一步步向我走来。她穿着婚纱，美得让我心颤。那一刻，我们从小到大的所有片段在我脑中闪过：抢她的牛奶，揪她的辫子，被她追着满院子跑，最后都定格在她把我关起来时那双偏执又深情的眼睛上。我忽然觉得，这故事线绷得真是该死的好。婚宴上，两家父母坐一桌，气氛好的不行。顾婉晴的爸爸举着酒杯，笑得像只老狐狸，拍着我爸的肩膀说：“老林啊，你们家可真大方，先是订婚送聘，后来退婚又赔了一大笔钱，这绕了一大圈，这小子最后不还是成了我们家女婿？你们这不是非要白送钱给我们花吗？”我爸的脸当场就涨成了猪肝色，指着我骂：“还不是这个臭小子！当初我劝他别退，他非不听，还给我碗里
离家出走，让我多关照你们顾家，这不就是削尖了脑袋给你们送钱吗？满桌人都笑了起来。我妈赶紧打圆场，哎呀，大喜的日子提这些干嘛？孩子们嘛，小打小闹正常的。再说现在都是一家人了，这钱啊转来转去不还在一个锅里吗？我看着他们，心里暖洋洋的。婚后的日子和我预想的完全不同，我以为怎么也得学着打理家业，没想到顾婉晴展现出了惊人的商业天赋。她雷厉风行地整合了2家公司，股权我俩1人1半，然后就把我一脚踢回了家。用她的话说，你在家看好孩子，就是对集团最大的贡献。于是我心安理得地当起了全职奶爸，女主外男主内，贯彻到底。一晃眼，我们的女儿月月都2岁了。一个阳光明媚的下午，我抱着月月坐在地毯上，她怀里抱着块奶油蛋糕，吃得满嘴都是。我用手指沾了点奶油，递到她嘴边，看着她粉嫩的小脸，语重心长地开始传授人生经验。月月啊，爸爸跟你说，以后在学校要是有哪个小男孩天天欺负你、捉弄你，还总惹你追着他跑。我顿了顿，语气沉重，你可记住了，一定要离他远远的。那种家伙是坏蛋，会想办法把你骗回家关起来，最后把你啃得骨头渣都不剩。怀里的月月抬起头，似懂非懂地点了点脑袋。月月知道了，男孩子除了爸爸、爷爷和外公都是坏蛋，月月都离他们远远的。他奶声奶气地宣布，还用沾满奶油的小手在我胸口拍了拍，以示决心。妈妈都不让我吃蛋糕，爸爸给我吃。月月最喜欢爸爸了，我得意地摸了摸他的头，还是我们家月月最乖。也不知道当初是谁，就是用你这套话把我骗回家的。一旁用笔记本处理工作的顾婉晴抬起头，没好气地白了我一眼，又好气又好笑地说道。我立刻反驳，我那时候哪是黄毛小子，我明明是风度翩翩的帅哥，也不是坏蛋。怀里的月月立马倒戈，维护我。妈妈不许说爸爸，爸爸不是坏蛋，爸爸还给我吃奶油蛋糕。顾婉晴被我们父女俩逗笑了，你个小没良心的，吃吧吃吧，吃胖了你爸就不要你了。我赶紧把女儿抱得更紧，大声宣布，没事儿，月月放心吃，就算你胖成个球，爸爸也爱你。怀里的小家伙得到了我的保证，立刻心满意足地低下头，继续跟手里的蛋糕奋斗去了。